你好，我们来说明一下密录闹钟怎么操作。首先把闹钟先开机，开机以后点选 DB380 APP， 然后点选体验一下，以后再说。然后要添加设备之前，我们要先连接 WiFi 的热点。WiFi 热点是这个 DB 开头的。OK， 连接完以后，然后再回到 APP， 然后再点击加，选择 APP 的热点。OK， 连上以后，它的时间就会校正，时间会跟我们手机是一样的。然后你再选择家里的要连接的、要连线的 WiFi。好，按密录闹钟配对家里的路由器。好，配对完成，然后再按跳过。OK， 现在先设置密码。密码一定要设置，才有办法点进去。OK， 好，接下来就设置完成了。好，现在就可以即时连线了。OK， 这样看起来是没问题的。如果绑定家里的 WiFi 路由器以后，如果到外面或世界各地，都有办法从 APP 上面去即时观看这个密录闹钟的影像。OK， 好。